安宁，你的名字叫安宁，但这到了榻上，朕的皇后，你怎么一点都不安宁呢？安宁，喝了吧。柔儿有了身孕，朕不能让她一直屈居妃位。你是姐姐，该让让她。我辅佐了萧诀10年，为他挡过剑，试过毒，甚至为了帮他拉拢权臣，不惜自毁名节。可他登基后的第一件事，竟然是赐我毒酒，只为给我的庶妹沈安柔腾位置。终于不用再对着这张脸演戏了。小静，你在地下太冷了，我来陪你了。朕知道你爱朕入骨，为了朕，连命都可以不要。你放心，你死后，朕会追封你为仁孝皇后，许你沈家世袭罔替。安宁，是朕对不起你。若有来生，朕定不负你。若有来生，我绝不再多看你这个赝品一眼。宁儿，宁儿，醒醒，该喝燕窝了。宁儿啊，发什么呆呢？快喝了，明儿个就是选妃宴了。虽说那钟永侯年纪大了点儿，前头也死了3个原配，但他家里富贵，你嫁过去就是享福的主母。这可是母亲在佛前跪了3天求来的好姻缘呐！我重生了，竟重生回到了选妃宴的前一天。前世就是这碗加了料的燕窝，让我身子受损，在选妃宴上浑身无力，不得不依靠萧诀的庇护，最终成了他的侧妃。一步步踏入那万劫不复的悲惨一生。多谢母亲，宁儿全凭母亲做主。这丫头是个面团性子，好拿捏。等她嫁过去，侯爷那份彩礼就能给柔儿置办10里红妆了。享福？那老东西年过半百，房中手段残虐，前头3个发妻皆是死于非命。想拿我换彩礼给沈安柔铺路，做梦！这一世，我绝不会任人摆布。琼林宴专为太子选妃而设，亦是为适龄皇室宗亲指婚之地。安宁，姑知道你素来懂事，虽然正妃之位姑要留给柔儿，但姑心里仍然惦记着你。这是太子侧妃的玉佩，日后你就是姑的侧妃。姐姐最听太子殿下的话了，一定会接下玉佩，不会与我抢太子妃之位。看来他也重生了，看他这副样子，定是记得前世我为他殉情的深情，觉得自己亏欠了我，正等着我像前世一样感激涕零地扑向他。前世我觉得他是谪仙，如今看来不过是个画虎不成反类狗的赝品，眉眼虽像，却少了那份杀伐决断的英气，多了几分算计的猥琐。摄政王萧劲，先帝的幼弟，太子的九皇叔，大周朝令人闻风丧胆的战神，他也是我前世透过萧诀看了整整10年，却只能在梦里描摹的正主。前世他为了守护大周，救急复发，英年早丧；这一世
他还在，他是活的。他疯了吗？竟然敢碰摄政王！传闻摄政王厌女成性，性情暴戾。上次有个宫女不小心碰了他的衣袖，就被当场剁了手。抓到了，是热的，这就是大周的战神。这胸膛硬得像铁，比萧绝那个只会花拳绣腿的绣花枕头强10000倍。这辈子先睡了他再说。本王听见了，莫非是他的心声？王爷饶命，臣女失忆，臣女不是故意的。沈安宁，你疯了！那是皇叔，快下来，休得无礼！下什么下？老娘好不容易抱上的大腿，你说下就下。果然是他心里的声音。可如今大殿之上都已瞧见安宁与您肌肤相亲，还请王爷可怜安宁清誉受损，收留安宁，饶是做妾，安宁也愿意。沈安宁，你在胡说什么？皇叔，这辈子我能不能吃香喝辣，能不能把那对渣男贱女踩在脚下，全靠你了。你可千万别把我推出去啊！表面如寿江小白兔，内心却如寒粉。有趣。既然沈家小姐对本王情深意重，主动投怀送抱，本王怎会叫美人失望？你这丫头，本王娶了。圣旨到。沈太师之女沈安宁，温婉贤淑，殊甚有仪，特赐婚于摄政王萧晋，册封为摄政王妃，则即日完婚。钦此。臣女接旨，谢主隆恩。圣旨下得真快。或许是皇帝也忌惮这个手握重兵的弟弟，巴不得塞个没有实权的太师之女给他做软肋，而我恰好成了那个最合适的人选。沈安宁，你还在怪姑？姑知道，刚才在殿上，姑多看了沈安柔一眼，你吃醋了。心里不舒服，但你也不能拿自己的终身大事开玩笑啊！这可不是闹着玩的。他竟然以为我是因为吃醋在跟他闹别扭耍小脾气，这人脑子里装的是浆糊吗？萧晋是什么人？你不清楚吗？那是杀人如麻的修罗，他身上背着无数条人命，双手沾满鲜血，而且身中剧毒，太医都说他活不过3年。你嫁给他，就是要守活寡，一辈子都不会有好日子过的。安宁，别闹了，跟姑去向父皇求情，姑依然把侧妃之位留给你，以后姑定会好好待你，好不好？殿下慎言，摄政王是你的皇叔，是皇室长辈，臣女不敢有半分亵渎之心，更谈不上闹别扭。呸！晦气东西，你也配提萧晋？那是保家卫国的英雄，是北疆的定海神针，是大周朝的靠山。你一个靠算计上位、忘恩负义的虚伪小人，又是什么东西？我就算守活寡，抱着他的牌位睡一辈子，也比跟你这虚伪小人同床共枕快活似神仙。姑知道，你是爱之深责之迫，心里还爱着姑，对不对？你故意答应嫁给皇叔，就是为了气姑，想引起姑的注意，逼姑重视你，对不对？这人是不是有什么大病？鱼目混珠的赝品，也配跟正主比？殿下，木已成舟，婚约已定，请殿下自重。
莫要再做无意义的纠缠。沈安宁，你别不识好歹！姑好心劝你，你却这般态度。皇叔，您怎么会在这里？太子刚才说要让本王的王妃去当什么？侧妃，太子慎言。好俊的身手，这背影，这杀气，简直帅炸了！砍他，砍死这个负心汉白眼狼！看他还敢嚣张！本王的王妃，哪怕是守活谷，那也是本王的人。轮不到你这个侄儿来多管闲事，瞎操心。这手，这腰，这要是用在榻上，王爷怎么了？身子不舒服？安小姐似乎对本王很有信心。王爷神武过人，身手不凡，臣女自是满心敬仰，不敢有半分亵渎。不敢亵渎？你这心里早已将本王不知亵渎了多少次。既如此，大婚那日，王妃可别哭着求饶。摄政王府没有十里红妆的喧嚣，只有这铁骑森森，这才是我这辈子最大的倚仗，是我能站稳脚跟、报仇雪恨的底气。她到底是个什么样的女子？选妃宴上那般大胆的贪图我的美色，如今到了真刀真枪的时候，到底敢不敢动？莫不是装出来的？王爷，给本王宽衣。他是故意的，他在试探我。他以为我和那些寻常闺阁女子一样，见到这样狰狞的伤疤会害怕，会嫌弃，会觉得他是杀戮过重的修罗。难道不是？这道伤疤是他当年为了救先帝，单枪匹马闯敌营，被敌剑所伤留下的。那时候他流了好多血，气息奄奄，我躲在暗处看着，心疼得快要碎了。沈安宁，你竟不害怕，只是心疼本王？真身，当时一定很疼吧？但这身皮肉实在诱人，这腰一看就劲大，这要是动起来，那不得要了老命？王爷，你怎么了？征战沙场多年，我见过无数生死，却从未见过如此表里不一、如此大胆的女子。硬邦邦的，不知道咬一口会怎么样。够了！既然你对本王的身子如此满意，那今晚谁都不许喊停。终于睡到正途了，这腹肌，这腰力，前世我到底是怎么瞎了眼？看上萧绝那个腰细腿软的小白脸的，王叔这一身腱子肉，这爆发力，简直就是战神本神啊！王妃心里倒是比这张嘴诚实多了。难道我刚才喊出声了？不应该啊！王爷，臣女不，妾身没有。萧劲，你是保家卫国的战神，也是前世我唯一的念想。这一世，我拼了命也会改写你的结局。我绝不会再让你旧疾复发，英年早逝。我要你在这人间长命百岁，陪我一直白头到老。王爷，王妃，
宫里来人了，陛下和韦贵妃娘娘宣二位即刻进宫请安，说是要给新王妃立规矩呢。立规矩？老妖婆动作倒挺快，看来前世萧绝那点脏手段，大半都是跟他那亲娘学，想给我下马威，看我不把凤鸾宫掀个底朝天！本王倒要看看，谁敢给本王的王妃立规矩。妾身给皇叔请安，给姐姐请安。九弟妹今日来的倒早，本宫瞧你这身段单薄，伺候九弟怕是力不从心吧？也是，九弟身子骨金贵，身边若是没个知冷知热的，怎么行？这是本宫特意挑的，身家清白，懂事体贴，赐给九弟做个侍妾，也能帮王妃分担分担辛苦。弟妹意下如何？老妖婆，你自己这么多年占着茅坑不压水，倒是挺爱管别人房里的那点活。就萧静那洁癖，旁人碰一下衣袖，她都能把人手剁了喂狗，还会收你这2个眼线。这老妖婆是不是眼瞎？没看出萧静昨晚被我缠的压根没空理旁人吗？阿宁心思最是高傲，韦贵妃这般羞辱，再求姑替她解围。不必了，本王有洁癖，除了阿宁，旁人靠近半步，本王闻着都觉得恶心。皇嫂若实在太闲，不如多操心操心太子的后院。听说侧妃尚未进门就传出喜号，这等不知廉耻的丑事，还是早些遮掩了。沈安宁，你看看你现在，嫁给皇叔，你连个能伺候的人都不敢留，生怕惹恼了他。这种战战兢兢的日子，你真的幸福吗？我幸不幸福关你屁事！皇叔昨晚在榻上的干劲儿，能顶你10个。你还是操心操心你那包了纱布的侧妃吧。太子，手伸得太长，可是会被剁掉的。阿宁，姑知道你还在稚气，可皇叔他是什么人？他是满手鲜血、杀意太重的修罗，更何况他身中奇毒，太医都断言他命不久矣。你嫁过去不过是守一辈子活寡。听姑的话，姑去向父皇陈情，让你重回东宫，好不好？萧绝当真是疯子，竟能厚颜无耻到如此地步。我幸不幸福，轮得到你这冷血薄情的负心贼来智慧？活不过3年，这一世，即便寻遍天下名医，试尽灵丹妙药，我也要护他长命100岁。殿下，臣妇如今已是摄政王妃，生死荣辱皆在王府。这活寡2字，殿下还是留着去劝安侧妃吧。请殿下自重，莫要再纠缠臣妇，平白污了皇家的清誉。沈安宁，你竟敢如此同姑说话，姑今日非要带你回去受审不可！太子，本王的王妃也是你能消想的。皇叔，松手！再有下次，本王断的可就不只是你的筋骨。王爷，黑血是毒发了。这陈年旧毒早已深入骨髓，如今受了气血冲撞，发作的比以往都要凶险。不管如何，一定要救活王爷！老夫只能用猛药暂时压制，若要根治，实乃逆天而行。那王爷还能撑多久？撑破天，也只有3年了。前世他就是在这种折磨中燃尽了最后一滴血。那些人只敬他神威，谁曾见他受过这般噬骨之痛？萧静，你欠我的还没还清，我不许你死，哪怕踏遍九州荒漠，寻尽苗疆诡异，我也定要为你求得一线生机。瞧这身皮肉，即便受着毒害也这般硬朗。若是能一直温热着，该有多好！安宁，别走。我不走，我就在这儿。
守了本王一夜。王爷命大，臣妾自然要跟着沾点福气。这毒是本王19岁那年单枪匹马闯进敌国大营救驾先帝时落下的。那时候中了一箭，箭头醉了苗疆的伏骨散。这些年名医圣手见了个遍，皆是束手无策。王爷莫要说丧气话。既然臣妾成了您的王妃，那阎王爷想要勾您的魂，也得先问问臣妾答不答应。解药，臣妾定会为您寻来。有阿宁守着，没收3年，便是3日也觉得值了。皇叔怎么这么温柔？这世上怎么会有如此俊美、讲话又动听的男人？前世我真是被猪油蒙了眼，竟对着萧爵那张脸看了10年。萧爵连给皇叔提鞋都不配。既然王妃这般喜欢本王，那不如趁着如今天光正好，让王妃好好喜欢个够。王爷吩咐，从今日起，王府内外大权，所有库房中柜，皆由王妃一人掌管。黑甲卫听令，此令见本王如见王妃。从今往后，黑甲卫一半调令归于王妃。无论何时何地，哪怕本王不在，你们也要护他周全，听他号令，违者格杀勿论。诺，谨遵王妃号令。这可是大周最强的剑道，有了这一半调令，回门宴那天，我看谁敢在我面前摆谱。启禀王爷、王妃，沈太师府上来人了。什么事儿？说是明日便是3日回门的大喜日子，太师与老夫人已在府中备下家宴，请2位务必拨容光临。王爷，看来有人已经等不及要看臣妾的笑话了。既然他们相邀，本王便陪你去瞧瞧，这太师府的门槛到底有多高。哟，是大小姐回来了，老爷和夫人在正厅候着呢，进去吧。前世萧爵带沈安柔回门时，沈家可是恨不得铺10里红毯。如今我带萧敬回，竟连门都舍不得打开。沈太师，你这马威下的可真是好样的。宁儿回来了，虽说你如愿嫁进了王府，但这做女儿的规矩可不能丢。跪下给你父亲和母亲敬一盏回门茶，听听长辈的训诫，日后在王府也好安分守己。老匹夫老妖婆，按照大周律法，王妃未同亲王，臣子见妃不跪已是大逆。你们竟敢让本王妃下跪！放肆！王爷息怒，老臣只是想教导女儿。教导？你也配教导本王的王妃？你还把本王这个王爷放在眼里吗？王爷息怒，都是一家人。姐姐，你快劝劝王爷，这茶汤，妹妹帮你端着，你快给父亲认个错吧。哎呀，姐姐小心！我的脸，我的脸！柔儿，我的柔儿啊！摄政王，你竟敢如此残害命冠家眷！柔儿可是太子殿下心惊心上的人，她还怀着皇家骨肉，你就不怕陛下怪罪吗？皇家骨肉？哼，本王让他死，他便死，谁敢多说半句？既然安二小姐这双手连茶都端不稳，那留着也只是祸害。黑甲卫，给本王废了他的手！
王爷开恩啊！柔儿知错了，老臣愿意代女守过。求王爷饶命！王妃，你快说句话呀！她是你亲妹妹啊！亲妹妹，前世你母女二人送我毒燕窝回我冥界的时候，可曾想过我是亲姐姐？前世我被万箭穿心，你们在东宫举杯同庆，今日不过是收点利息罢了。动手！太师，你可记好了，往后再敢让本王的王妃受半点委屈，以后本王要的可就是你的脑袋。是。踹得好，简直给我出大气，爽！萧绝，听说了吧？那沈家大小姐可不是什么凡人，那是克夫克亲的天煞孤星。啊！当真？摄政王大婚当晚就吐了黑血，莫不是被他冲撞的？何止啊！回门那天，他连自己的亲妹妹都不放过。此话怎讲？哎呦喂，他可是生生咒的安二小姐毁了容换了手，这等妖女入府，咱大周的福气怕是要被吸干喽！王爷、王妃，外头的流言越传越邪乎了，说王妃是祸国妖女。今日早朝，已经有3位御史联名上书，要陛下下旨废黜王妃，以平民愤呐。那宁，外头那些污言秽语，本王定会处置。你可曾觉得委屈？嘴长在旁人身上，由着他们喷粪便是。臣妾有王爷这尊大佛护着，还怕几只蚊虫叮咬不成？生气？这不过是萧绝无能狂怒的小手段罢了。前世他就用这一招毁了我民族，今生还想故技重施，真是个没长进的废物。你尽管传得越凶，萧敬护我便越紧，气不死你这跳梁小丑。管家，传令下去，出动黑甲卫，全城搜捕传谣之人，凡有非议王妃者，无论品阶，通通所拿入狱，以诽谤宗亲、动摇国罪论处。王爷，抓到的人里有30%是东宫的眼线，但源头却指向了凤鸾宫韦贵妃。只有韦贵妃？属下查到，京兆尹原本要压下流言，却被宫里的一道密旨挡住。陛下似乎是在冷眼旁观。哼，好一个皇兄，好一个太子！既然你们想把这盘棋做大，那本王就掀了这棋盘。陛下，摄政王妃沈氏入府以来，京城异象频生，流言四起。摄政王更是为了此女，出动黑甲卫滥捕无辜百姓，此乃祸国之兆啊！皇叔请审，儿臣明白。可皇叔手中握着大周6成兵马，若为了一个女人就乱了法度，恐叫将士们寒心，亦叫天下人不安呢。老九，众卿所言，你可有辩解？沈氏若真是灾星，为了大周江山，你该懂得取舍。糟了，这群道貌岸然的老东西，哪里是在管什么流言，根本就是冲着萧敬的兵符去的。皇帝早就忌惮他手握重兵，这是借着流言设局，要生生削了他的权，让他做个空头王爷。萧敬，千万别硬刚，那是圈套。老九，你怎么不说话了？既然诸位大人这么爱操心本王的家事，那本王也送诸位一份大礼。李大人弹劾本王抓捕无辜百姓，却不知这名册里的街头礼仪，正是李大人府上的常客。陛下请看，
这是李御史私通北狄，出卖我军防图的密信。他今日这般急着要本王废妃削权，怕不是为了大周，而是为了替北狄清了本王这个障碍吧？混账！给朕拿上来！王爷，阿宁，幸亏有你，吓死我了！还好小姐没事，不然我就和那帮老东西拼了。怎么跑得这样急？就这么担心本王？朝堂上那些老顽固，个个长着一张吃人的嘴，我怕他们借着流言设局，害你失了兵权，更怕他们伤了你的性命。阿宁，别怕，只要你在这儿，本王便无可匹敌。我母妃死在冷宫那个冬天，雪很大，那时候我才6岁，为了活命，去狗洞里抢过食，也让你爬过迷。后来上了战场，本王以为这辈子就是为了杀戮而生。这大周江山在谁手里，本王不在乎。本王只想让北疆的百姓能吃上一口热饭。2辈子了，我终于真真切切地走到了他身边。小姐，这一世我会陪你走过刀山火海，再也不让你孤零零一个人去面对那些明枪暗箭。王爷，北疆800里加急密报，北狄10万大军已越过乌苏里边界线，突袭我军边上，边关危急。北狄10万铁骑已破关口，连下3城。众卿，谁愿替朕分忧，领兵出征？臣等无能，请陛下启用摄政王。唯有战神亲临，方能保我大周江山。父皇，皇叔虽然神勇，可众所周知他身中奇毒，近日更是毒发吐血，身子怕是吃不消。儿臣愿替皇叔出征，分担军务。太子这拿惯了笔杆子的手，提得起墨刀吗？九弟，朕自然知道大周离不开你，只是此去北疆路途遥远，生死难料。你这一走，京中的王府事务，还有你那位爱如珍宝的王妃，该如何安顿啊？不如就留在宫中，由贵妃替你照顾着。皇兄这是连面皮都不要，要把阿宁锁入深宫做人质。不好了，王妃，陛下要让王爷出征，并要将你引进宫里住啊！皇帝这老狐狸打得一手好算盘，想支开宵禁，再拿我当挡箭牌。萧姬，你绝不能松口。这一世，我不仅要做你的王妃，还要做你的副将。刀山火海，我都要死死跟着你，绝不让你一人独面生死。皇兄隆恩，臣弟心领了。只是阿宁自入府以来，与臣弟形影不离。臣弟若不在身边，他定会思虑成疾。臣弟愿领兵10万出征，唯有一求，待王妃随军，由臣弟亲自看护，还请皇兄准正。九弟，当真要带家眷随行？战场刀剑无眼，你舍得？有臣弟在，这天下没人能伤他分毫。既然九弟情深如此，朕准了。退朝。传信给北疆潜伏的人马，既然他要带那个女人一起去送死，那就成全他们，告诉他们，
萧劲的命可以留着残传，但那个女人必须死在战场上。阿宁，北地风沙大，若觉得气闷，便喝口温水。再走30里便有驿站，再忍忍。王爷操持3军已是辛苦，不必时时记挂臣妾。王爷素来铁石心肠，如今对王妃，当真是捧在手心里头。行军虽苦，但只要能守在他身边，这点风沙算什么？前世我只能在京城听他战死的消息，这一世我要做他最坚实的后盾。王妃对药理竟有如此见道。王爷中的那毒，老朽确实在北边见过。请老先生指点。那是北狄皇室的秘毒，若要根治，唯有北狄雪山最深处100年才开一朵的天山冰莲作为药引，方能洗尽髓中余毒。冰莲，终于有线索了。萧金，你听到了吗？老天不收你，这一世你定能长命100岁。阿宁，快走！我不走，萧金，你给我撑住！阿宁，去歇歇，我无碍了。我要守着你，你若不好，我便不睡。这便是萧劲守护了10年的地方。萧绝那种只知拳斗的小人，怎配染指这片用血肉铸成的关隘？报，王爷，北狄10万大军已在关外3里处集结，敌将托利木在阵前叫阵，点名要摄政王出城迎战，否则便屠了城外的刘军营。找死！萧劲，你这缩头乌龟，大婚之日还要带个娇滴滴的娘们儿来边关，莫不是怕死在战场上，想拿女人挡箭？等老子攻破城门，定要把你的王妃掳走，给老子当暖床的奴隶！王爷，末将请战，定要割了这畜生的舌头！这就是令外贼闻风丧胆的大周战神，是那柄能定江山的绝世好剑。前世他以3000铁骑踏平10万北狄贼子，今日这点土鸡牙狗又怎能挡住他的锋芒？王爷，且去杀他个片甲不留。臣妾在这城楼上等着你凯旋。王妃且在城楼观战，看本王如何将这些污言秽语之人尽数斩于马下。好俊的身法，他生来就属于这片沙场，这便是我安宁2辈子认准的男人。王爷神威，这一战。王爷方才在阵前强行催动内力，毒素已随气血彻底侵入心脉，若3个月内寻不到那株冰莲入药，大罗神仙也难救了。萧劲，你为了护着大周万民，连命都不要，如今换我来护你，冰莲我定会带回你。黑甲卫听令，封锁王爷中毒的消息，
死守将军府与雁门关，若有人敢趁虚而入，杀无赦。前世我记得这一带曾有雪狼出没，得避开那道冰谷。小金，再等等我，很快我就会回来救你。找到了。不好！不能放手，绝不能放手！王爷，你怎么会？沈安娘，谁准你孤身闯这险地的？你要是出了事，你要本王如何活着？他竟然醒了，还带病追到了这里。小姐，你这个疯子，你知不知道你自己还没脱离危险？你看，我拿到了。萧静，解药找到了，你能活下去了。比起解药，本王更想要你平安。王爷，您的毒……坐好。本王还没死，便也不想看着你受半点伤。这男人怎么受了伤中毒了还这么霸道？不过这认真的样子真的好迷人。王爷，京城急报，陛下听信太子谗言，趁您在北疆血战，指控您通匪卖国，已下旨查封了摄政王府。什么？抄家？圣旨已在路上，要削去王爷所有爵位，甚至下令让北疆守军原地解散，若有反抗，格杀勿论。本王在前线杀敌，他却在后方抄本王的家。皇兄，你果然不负本王所望。王爷，陛下密旨已下达边关各属，令守将撤换您的旧部，断绝辎重。且属下截获密报，此战北敌之所以能突袭连破3城，竟是陛下暗中泄露了防线，为的就是让王爷战死沙场。昏君，王爷在前方浴血奋战，他竟然在背后与敌勾结，要借刀杀人，这种江山护他何用？王爷，兄弟们寒心呐！既然陛下不仁，就休怪臣等不义。咱们直接打回京城，清君侧，废昏君。一个卸磨杀驴的老皇帝，怕他功高震主，便引狼入室残害自家将士。萧景，你若倒下，这大周才真的完了。既然他们想死，我们就成全他们。这江山原本就该是你的。传本王令，3军集结，即刻班师回朝。摄政王萧劲接旨。陛下有令，摄政王萧劲通敌叛国，证据确凿，即刻缴械，收回3军兵权，由禁卫军押解回京候审。什么？抄家？什么？抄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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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另有妖妃沈氏蛊惑王爷败坏朝纲，乃北狄安插之奸细，命人将其当场所拿，打入囚车，押往刑场，即刻问斩，以正国法。看来萧爵是真的等不及，要用我的命来讥讽萧剑，好让他落个谋反的实名了。真是打得一手好算盘。萧劲，还不快快跪下，交出兵符！来人，将这蛊惑王爷的妖妃沈氏拿下，锁入囚车，押回京城治罪。本王倒要看看，今日谁敢动我的王妃一根汗毛！萧劲，你敢斩圣旨？这可是抗旨不遵，你这是要谋反！哼，本王为大周镇守边疆，10年来马革裹尸御沙场，何来谋反？是陛下受了奸人蒙蔽，下了这道乱国之本的昏庸圣旨，这等脏东西，本王不认！唯摄政王命是从，誓死守护王爷，誓死守护王妃。绑了，带路。三军听令，即刻回京，清君侧。王爷，今日这一剑下去，便是彻底与皇权撕破了脸。这大周天下，怕是再无你我容身之处。你不怕吗？阿宁，只要能护你周全，便是这天下都反了，本王也陪你杀出一条血路。前世我为萧爵筹谋一生，只换得一杯毒酒。今生我只信了萧劲一人，他便敢为我举世皆敌。萧劲，这辈子能遇到你，真好。他竟然敢斩了朕的圣旨！他带了10万兵马打回来了。父皇莫慌，他想打着清君侧的名头进城，也得看他有没有命活到那天。再过半月便是皇家围猎，咱们在猎场密林设下天罗地网，只要引他入局，那便是他的葬身之地。好，就这样办。老九，你总算回来了。前些日子那道圣旨，皆因朕听信了李御史那帮奸人的谗言，险些误了朕的肱骨之臣。如今奸臣已伏诛，老九受委屈了。皇兄言重了，臣弟身为大周战神，只求边关平定，这些误会，臣弟从未放在心上。老狐狸配小狐狸，这戏演的倒是真切。若非王爷手中这10万兵马，怕是刚进城我们就得被万箭穿心。兵连已成，萧劲，只要服下这枚解药，你身上的毒便可解。到那时，你便没有后顾之忧。传陛下口谕，3日后举办皇家围猎。陛下说要当着皇亲国戚的面为王爷赔罪，请王爷与王妃务必到场。王爷，万万不可！围猎场密林丛生，易守难攻，皇帝摆明了要在那儿设下埋伏，这是要在大庭广众之下行刺啊！本王若是不去，他这出赔罪大戏还怎么唱下去？既然他想了断，本王成全他。王爷，臣妾陪你去。前世萧劲就是在这次围猎中误入迷障，中了蛇毒与瘴气。这一世我备足了药石，更布下了暗桩，绝不会让那万箭穿心的旧事重演。阿宁，无论发生什么，都要跟在本王身后。这不可能，解药被调包了。什么时候？怎么会？这药被人换成了毒丹。解药被调包了，王府里有内鬼。无碍，若不让他们以为本王无药可解，皇兄和那个好侄儿又怎敢在明天的猎场里彻底放开手脚？
原来他早有察觉。是了，萧剑从来不是坐以待毙的人，他这是要以身为饵，诱敌深入。可那围猎场毕竟是钱丧命之处，我绝不能大意。阿宁，明日无论发生何事，切记跟紧本王。老九，这龙蛇弓乃先帝遗物，唯有你这般战神才配使的。今日围猎，朕等着看你一箭双雕，摘得这头彩。皇叔救急出狱，可要当心那林中的豺狼虎豹，莫要伤了金贵之躯。豺狼虎豹，我看是你们埋伏的杀手死狱吧。萧绝，你这副小人得志的嘴脸，前世今生都没变过，真是让人作呕。报！前方惊现100只黑熊，以上数人，正往摄政王方向冲来。黑甲卫听令，护送王妃在此驻守，王去就回。王爷，萧剑。拿下妖妃，重赏千金，杀！想要老娘的命，也得问我答不答应。萧绝前世为了让我做他的挡箭牌，亲手教了我这杀人的本事。今日我便拿着本事来送你们归西。阿宁，别怕。是毒物，屏住呼吸。这毒物是前世萧剑不发时出现的，萧绝好狠的心，他要在这林子里让萧剑暴毙。大胆沈氏，你竟敢勾结北狄刺客，诱皇叔入迷障林，下毒谋害大周摄政王！来人，将这谋逆的妖妃拿下！若有反抗，格杀勿论！沈安娘，皇叔中毒已深，你守着这破山洞，也不过是替他收尸。只要你现在交出解药，姑保你不死。解药没有，命有一条。太子若想硬闯，先问问这1000名黑甲卫的刀利不利。围起来，谁也不许放出去！孤道要看看他萧劲能撑到几时。萧剑，我要你活着。萧绝以为换了我的丹药就能赢，他不知道我炼药时多留了一份冰灵原液。萧剑，你说要带我回家的，
将晨灯映两相和，此地醉意你给我撑住！笑颜婆娑。小姐，你给我醒醒！上一世你战死北疆，我连你的尸声都见不到，只能对着一张冰冷的画像哭了整整10年。这一世我好不容易把你抢回来，我不许你死！你想撇下我，门儿都没有！小姐，你该醒了，你必须给我醒过来！是海棠花的味道，是阿宁身上的味道。上一世你战死北疆，我连你的尸首都见不到，只能对着你的画像哭了无数个日夜。上一世，北疆。这一世我好不容易找到你，我不许你死！你醒醒！穿越千年的眼泪，只有梦里看得见。我多想再见你醒了吗？小姐，你刚刚说了什么？在我血液里分裂。你方才跟本王说了什么？什么上一世？什么北疆？王爷定是中毒太深，听差了。臣妾只是怕王爷就这么丢下我，担心的快疯了。是吗？可本王明明听见你说，黑甲卫听令，摄政王萧劲私通北狄，意图趁围猎之际谋逆杀君，此信便是铁证。沈氏妖妃祸乱纲纪，协同逆贼，传陛下口谕，凡洞内之人，格杀勿论，一个不留。欲加之罪，何患无辞？兄弟们，护送王爷杀！萧爵这出戏唱的倒是越来越热闹。萧爵，你千算万算，算漏了我还有后手。如今萧劲已醒，你的死期到了。阿宁，跟在本王身后。你不是毒发身亡了吗？让你失望了。本王不仅没死，还带了几个老朋友回来。李御史、张阁老，你们且看，这便是太子在围场设下毒禅，劫杀本王的铁证。那确实是东宫的私印，太子居然在围猎场谋害亲疏，简直是丧心病狂！父皇，是皇叔血口喷人，儿臣只是担心皇叔安危。这一剑是教你什么叫君臣之别。皇兄，太子德行有亏，意图弑亲，臣弟今日不取他性命，但此子绝不可再踏出东宫半步。来人，将太子押回京城禁足，违朕的旨意，终生不得出。是。
总算结束了。这一世，萧剑没有死在那毒烟之下，也没有让萧绝那个畜生得逞。他究竟在说什么？难道真的有什么本王不知道的过去？阿宁，你身上到底藏着多少本王不知道的秘密？王爷，这是最后一贴药了，喝了它，您体内的余毒便能彻底清干净了。阿宁，本王觉得周身气血从未如此顺畅过，这全赖王妃贴身照顾。太好了，王爷终于痊愈了，这才是大周第一战神该有的样子。我一定不会让他再重蹈覆辙，死在北疆。又是北疆，又是死。阿宁，你口中那个冷冰冰的前世，到底是什么？阿宁，你最近总是心神不宁，莫不是还在后怕围场的事？臣妾只是太珍惜现在的日子了。萧劲那个畜生，竟敢如此嚣张，逼我的皇儿永进东宫！陛下保重龙体啊！如今九弟毒解了，手中又握着重兵班师回朝，这京城怕是要成摄政王的天下了。陛下，陛下晕倒了，快传院使，快传院使！殿下放心，只要咱们散布消息，说摄政王要挟天子以令诸侯，朝中大臣定然会倒戈向殿下。皇叔，你抢了姑的阿宁，现在还想抢姑的江山，我绝不允许！传信给沈府，让沈氏那个老妇人动手。既然沈安宁是皇叔的软肋，那就从她身上撕开一道口子。皇帝病重，这京城的风向要变了。前世萧绝登基前，曾有过一场血洗京城的夺嫡之乱，看来沈家要按耐不住了。阿宁，无论发生什么，本王都会护你周全。母妃，那贱人废了我这双手，若不让他身败名裂，进猪炉受死，儿臣咽不下这口气。柔儿莫急，太后60寿诞就在3日后，届时百官云集，命妇入宫。本宫已买通了摄政王府书房的粗使丫鬟。那沈安宁不是喜欢写画吗？本宫便让人换了她书房里那幅萧寂的戎装图，改成太子的画像。届时在寿宴上当众揭开，一个摄政王妃私藏侄儿太子的画像，这乱伦的罪名压下来，看萧寂还保不保得住他。王妃这画技倒是把本王画出了3分神意。傻王爷，前世我思你念你，只能抱着你的画像入睡，你的模样早就刻进了我心里。又是前世，你这丫头到底还有多少秘密？不过，只要你此时抱的是本王，足以。我走了。不对劲，这系带的打击手法
虽然刻意模仿了我的习惯，但力道偏重。书房里经过外人。王妃，内务府送来了参加太后寿宴的宅医凤冠，请王妃移步正厅试穿。宅医送的这么急，看来是急着要把我往断头台上送。既然你们想在太后寿宴上唱戏，那我便陪你们演这一场。皇叔，等到了寿宴那天，我会让你亲眼看着你的王妃是如何当着天下人的面承认是为孤守身如絮，念念不忘。画轴上的药粉备好了吗？我要让那画轴展开的瞬间香气满殿，让所有人都以为我们余情未了。太后娘娘，今日大喜，臣妾本不该说些败兴的话，可臣妾听闻有人仗着王爷宠爱，竟在私下里做些罔顾伦常、自甘堕落的勾当。贵妃，今日是哀家寿辰，你有话直说。臣妾要揭发摄政王妃沈氏，她嫁入王府后，竟仍对当朝太子殿下念念不忘，甚至在书房私藏太子画像，日日对话垂泪。戏台子搭得这么快，连台词都没换，私藏画像，看来那晚画画的小贼还真是你。太后娘娘，臣妾实在是不忍姐姐再误入歧途，这是臣妾在姐姐王府书房亲手寻得的画像。姐姐，你即便恨妹妹抢了太子妃之位，也断不该如此羞辱皇叔啊！阿宁，你竟对我如此情深，姑知道你心里苦，可你现在是皇叔的王妃啊！皇叔息怒，阿宁只是一时迷了心窍，他定然是还记挂着儿臣年少时许他的诺言。荒唐！沈氏，你还有什么话好说？摄政王妃私藏太子画像，这简直是皇室之耻！萧诀那蠢货也配入我的画？既然你们非说这画里的是太子，那我就让你们看清楚，蛇精东施性平。殿下说这画中人是您，那臣妇倒想请教殿下，这画中人眼尾的一点东西，您可也有？安侧妃口口声声说这画中人是太子殿下。姐姐，事到如今你何必抵赖？这画中神态分明就是殿下的影子。众位请看，这画中人眼尾有一颗极小的铜痣，眉峰如刀削，且身披玄铁重甲，腰挎陌刀。太子眼角无痣，且从未去过北疆，更不曾穿过这等杀伐之气的戎装，反倒是摄政王这颗红痣，普天之下谁人不知？真的有痣，位置分毫不差。这眉峰，这冷峻的气度，确实是战神摄政王啊！太子虽有几分相似，却少了那份铁血杀伐之气。红痣，姑怎么不记得画里有红痣？沈安宁，你居然连画都提前做了手脚，这画中之人竟是本王。殿下自诩深情，竟连画里的人是谁都分不清吗？还是说，殿下已经习惯了当别人的影子，连自己长什么样都忘了？蛇娘，你够了！为氏，这就是你教出来的好儿子、好儿媳，竟敢在哀家的寿宴上玩这种混淆视听、构陷宗气的安撒把戏！来人，将侧妃安氏拉下去，杖责50，即刻打入冷宫，终生不得出。太后饶命！皇祖母饶命啊！侧妃救我！陛下，臣妾冤枉啊！为氏教子无方，降为嫔位，禁足凤鸾宫，5指不得出。至于太子，德行有亏，当众失仪，滚回你的东宫，好好闭门思过。萧诀，这一世，我要你亲眼看着，你是如何一点点被正主碾碎的。今日总算把萧诀那个冒牌货解决了，再也没有人来恶心我了。前世你战死沙场，
我连你的尸骨都寻不到，只能无数个冷宫长夜，对着这幅画中人哭到双眼渗血。前世战死，画中人。现在想想，那画像中的人虽像本王，可那神韵却与本王截然不同。原来如此，在本王之前，竟真的有一个人为他而死。他在大殿上指认本王是正主，不过是因为本王长得最像那个死人。原来你处心积虑嫁给本王，百般讨好，甚至为本王舍命寻药，全都是因为你心里供奉着那个死去的英雄沈安宁。本王戎马一生，杀人无数，竟成了你用来缅怀亡夫的替身。王爷，今日寿宴凶险，您身子才刚大好，臣妾让人备了暖汤。不必了，本王这几日公事繁忙，就宿在书房了。王妃也早些安歇，莫要再对着那些旧画伤神。王妃，王爷让人把书房的门锁了，还说以后没有他的将令，任何人不得靠近书房半步。锁了门？为什么？明明在大殿上他还护着我，为何一转眼变成了这副模样？我到底做错了什么？沈安宁，本王宁可死在北疆，也不要做一个死人的影子。救命！父皇，您太累了，这江山还是交给儿臣来守吧。传位遗诏已成，去敲响丧钟。先帝遗诏：皇太子萧决人品贵重，身消朕功，必能克成大统，助继朕登基及皇帝位。令摄政王萧劲包藏祸心，蓄意谋逆，传朕旨意，削去其摄政王爵位，夺其3军兵权，全城诛杀逆贼，反抗者格杀勿论。丧钟9名，萧决登基了。前世老皇帝明明还有半年寿数，这一世竟提前了。萧决这个畜生，定是弑父篡位。萧劲，快出来，快出来啊！王妃，不好了！禁卫军已经把王府前后门全堵死了，京城9门关闭，咱们被困住了。既然他急着去黄泉路陪皇兄，那本王便成全他。萧劲，伪造遗诏的逆贼，还不束手就擒！陛下有旨，沈氏妖妃格杀勿论。放箭！跟紧我，今日本王要血洗这京城9门。传令北大营，随本王进宫，清君侧，讨贼逆。阿宁，府里留了500精锐，王府墙高门厚，你且在密室躲好，等本王拿了萧决的项上人头，再来接你。王爷，小心啊！萧决此人阴险狡诈，他既敢篡位，定然留了后手。
这宫门恐怕不是那么好进的。出发！不对劲，萧姐在前世最擅长的就是示弱诱敌。她故意在太极殿大张旗鼓的登基，就是为了引萧信倾巢而出。那么她的目标，管家，关紧所有门户，上墙！太子殿下有令，摄政王这头老虎已经引出笼了。这府里的女人是咱们唯一的筹码，动作快点，抓了沈安宁，重赏万金。王妃，是调虎离山，他们的人数是咱们的数倍。守住内院！萧决想要拿我做鱼饵，那他也得有本事啃下我这根硬骨头。萧决，一定不要回。沈安宁，再不开门，本将便下令在这王府四周泼油点火，到时候管你是王妃还是奴才，通通烧成焦炭。够了，这些都是陪萧敬出生入死的兄弟，他们不该死在这里。萧决的目标是我，只要我现身，他们便还有活路。管家，拿着这半枚调令，趁乱从北侧暗渠出府，去北大营找王爷，告诉他萧决在宫里设了死局等他，让他万万以大局为重。王妃，您这是要做什么？老奴就是拼了这条命，也得护您周全啊！这是命令，他若不依，咱们谁也活不了。住手！本王妃在这儿，放了这些无辜家丁。哼，王妃果真是巾帼不让须眉。来人，上枷锁。是。萧决，你想让我当诱饵，但最后谁才是猎物，还不一定呢。阿宁，看看你现在的模样，皇叔自顾不暇，哪还会来这阴沟里救你？只要你在上面按个手印，承认萧敬蓄意谋逆，暗通北敌，姑即刻放你出去。不但如此，姑还要废了沈安柔，立你为后，与姑共享江山。萧决，你真让我恶心，让我诬陷他，你配吗？你这种靠弑父夺位伪造遗诏的跳梁小丑，连给他提鞋都不配。共享江山，你也配提这4个字？前世我为你筹谋得来，却是一杯毒酒。这一世，我拼了这条命也要让你死！沈安宁，你别不识好歹！孤爱重女，你却非要跟着那个短命的皇叔一起死！好啊，你不是看不起姑吗？你不是觉得他是正主吗？那姑就先毁了你这张脸！来人，把那块烙铁取过来。这张脸让皇叔魂牵梦环时，若是这上面多了个戒指，姑倒要看看他还会不会为了你单枪匹马闯着天罗地房！哈哈哈哈！去死吧！谁敢动他？
来迟了。王爷，别哭，只要这一世王爷能得平安，我便心满意足，死也无憾。阿宁，阿宁，是本王混账，本王竟然以为将你留皇宫便能安全。对不起，阿宁，本王以后再也不跟你赌气，只要你能好起来。小姐，你看着我，从选妃宴那天我成为你的王妃开始，我便决定与你形影不离。如果没有你，这大周江山算什么？我重生一世，只为了你而来，也只喜欢你一个男人。原来你心中所思所想的那个人，从来都是本王。本王何德何能？阿宁，从今往后，本王若再与你半分，便叫本王万箭穿心，永世不得入轮回。王爷，萧杰的旧部联合张阁老，正带着3000禁军在太极殿死守。他们扬言要烧了后宫，拉着所有人同归于尽。小姐，阿宁，在这里等我，本王去就回。那些脏了你眼的人，一个都不会留下。传令下去，一个不留。萧劲，你这是弑君，是谋反，天理不容，你不得好死！弑君，本王今日清的是弑父夺位的逆贼，诛的是祸乱朝纲的乱臣。首恶已诛，降者不杀，顽抗者株连9族。王爷，御林军已全部缴械，萧决的几个心腹副将已在乱军中被斩。萧决呢？抓到了吗？属下无能，密探回禀，萧决在黑甲卫破门的一瞬，便从龙以后的密道消失了。萧劲，你赢得了江山，却护不住他，孤在黄泉路上，等着安宁，永世不得安宁。萧决，最好祈祷别落在本王手里，否则我定要让你求死不能，后悔来到这世上。小姐，阿宁，别离开本王，一瞬也不行。大侄子，萧劲，这金蝉脱壳的戏码玩够了吗？赢了又如何？你以为沈安宁真的爱你？告诉你，他爱的是别人，你不过就是个替身。哪怕是替身，他现在护着的也是本王，而你连做影子的资格都没有。安宁，安宁会后悔的。顾才是那个登基为帝的人，顾才是那个值得你一生相护的男人。堵了他的嘴，押入天牢最底层的水牢，断其筋脉，锁其手脚。没本王的将令，任何人不得探视，违令者斩。王爷，此人留着终究是祸患，为何不直接死？太便宜他了。本王要让他在这暗无天日的活死人墓里
睁大眼看着本王如何登基，看着本王如何与阿宁相守一世。本王要让他求死不得，岁岁年年受着诛心之痛。抓到了，抓到了。太后娘娘驾到！好孩子，快躺下。那没心肝的萧绝竟敢在水牢里那样作践你，当真是造孽。从今日起，安宁便是哀家唯一认准的儿媳，是大周未来的王母。谁若敢再议论半句克夫妖妃的混账话，哀家第一个饶不了他。前世我被万箭穿心时，这位老人家早已被害，今生他竟成了我最硬的靠山。这是你父皇临终前交给哀家的密诏。当年你父皇本就属意你继承大统，可你皇兄利用韦家势力，更趁你远在边疆封锁消息强行上位。如今昏君退位，逆子入狱，老九，这皇位本就是你的，名正言顺。皇额娘，儿臣志不在权位，只想护阿宁一世。哀家活了60年，从未见过像安宁这般聪慧果胆的女子。她能为你舍命雪山寻药，能面对烙铁面不改色。若这样的女子都不配为后，那这大周后宫便再无明珠。老九，安心登基。朝堂那帮迂腐的老东西，若敢拿安宁的出身和流言说事，哀家便提着这密诏去太庙，打断他们的腿。臣妾谢太后娘娘成全。既然如此，那这大周的江山儿臣接了。朕要让阿宁成为这世间最尊贵的女人。国不可一日无君。摄政王平定乱党，功勋盖世，此乃天命所归。请王爷继位，以安万民。请王爷继位，请王爷继位。本王说过，清君侧是为了大周纲纪，而非这把椅子。摄政王救了咱们的命，王爷万岁！若没王爷，咱们早被北狄狗贼杀了。请王爷登基。阿宁，今日朝堂上，他们第3次跪请本王登基。皇位之上，高处不胜寒。若本正成了皇帝，这后宫便再无此时的清静，你可会怕？王爷是在担心臣妾会被困在凤位上，还是担心那些老顽固会往后宫塞人？无论你是手握重兵的王爷，还是坐拥天下的帝王，沈安宁始终都会在你身后。你守大周江山，我守你，你的所有决定，臣妾都应。好，既然阿宁陪朕去那巅峰看风景，那这天下朕便接了。阿宁，朕明日便要入主太极殿，但朕要先给你一个名分。朕此生不纳妃，不选秀，这大周后宫，从前是你，今后也唯有你一人。朕要这天下人知道，朕的江山只与你共享。一生一世一双人，在这皇权之上的大周，他竟敢许我这样的承诺。萧晴，你知不知道这简简单单的一句话，要对抗的是整个朝堂的迂腐？能换来你这句话，我沈安然便是立刻死了也值了。既然王爷敢许，臣妾便敢应。这天下，你守着百姓，
我守着你。荒谬，简直荒谬！摄政王竟然放话，登基后永不纳妃。沈安宁不过是个太师之女，名声早在那场退婚风波里烂透了，怎配母仪天下？沈氏这种祸水，若真坐稳了凤位，咱们这些老臣送进去的女儿还怎么活？这大周的子嗣还怎么延绵？是朝堂的地规矩彻底中西在。既然王爷色令智婚，那咱们这些做臣子的就得在大典上帮他清醒清醒。王妃，太傅那帮老东西动了，他们买通了礼部。打算在后日的登基大典上，以天象不祥、后位不尊为由，当众阻拦您受封。天象不祥，后位不尊，这群老顽固还真是不见棺材不落泪。前世他们就是这样逼死我的，今生我倒要看看，是他们的脖子硬，还是萧剑的陌刀快。知道了，盯着他们，谁带头谁联络。名册一字不差的记下来。是。我倒要看看，是他们的脖子硬，还是萧剑的陌刀快。阿宁说的对，既然你们想玩命，那本王便在这登基大典上，用这满朝腐朽的血，给朕的皇后铺一条红地毯。陛下。沈氏虽有护驾之功，但终究出身低微，且先前与太子有过婚约，名节有损，实难母仪天下呀。请陛下三思，自古帝王都是广纳嫔妃以延绵子嗣，陛下若独宠一人，废弃选秀，恐招天怒人怨，致使江山不稳呐。天怒人怨，朕在大漠血战10年，护的是大周百姓，不是为了听你们这群老东西在这儿对朕的家事指手画脚。太傅说沈氏名节有损，那日在围城，是谁舍命寻药救了朕的命？是你们这群只会动嘴皮子的忠臣吗？陛下，臣等是为了祖宗家法。朕的话就是家法。传朕圣旨，即日起，后宫唯有沈安宁一人。谁敢再提纳妃2字，谁敢再议皇后半句是非，通通以谋逆罪论处。即刻推出午门，斩立决。阿宁，别听那些老东西废，朕的江山是打下来的，朕要护谁，谁也拦不住。王爷，不，陛下，臣妾以后怕是要落个妖后的骂名了。你若是妖后，朕便是昏君。只要你在，这天下乱了又如何？传朕旨意，自即日起，改国号为宁。宁，以皇后之名冠以国后，这简直是前所未有的圣宠。朕治天下，
因亲而安。这江山是朕与皇后的。册封沈氏安宁为后，位同至尊，赐凤印，执掌六宫，与帝同辉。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皇后娘娘千岁小姐，你听到了吗？这是你给我的宁静盛世。前世我死在那场大雪里，今生我随你站在日光巅峰。阿宁，这只是开始，朕要这万里山河皆为你一人红妆。陛下，娘娘，天牢那边出事了。那个一直疯癫的废太子萧决，方才在水牢里突然清醒了。他不仅不哭闹，反而画地之符，说他手里还有最后一张保命符，要在今晚送给陛下和皇后娘娘做贺礼。清醒了，看来这毒酒喝的还是太轻了。萧决，你还有什么阴招，尽管使出来，本宫正好亲自送你上路。皇叔，阿宁，你们以为赢了吗？不，重生的人可不止孤一个。阿宁，阿宁，你终于来了！姑就知道你心里还是有姑的。那日在殿上那一剑，你是故意自偏的，对不对？你终究是舍不得杀姑。你心里还是有顾这个夫君的。萧决，你是不是觉得，因为你也拥有前世的记忆，所以你很特别，是上天眷顾的真龙天子？姑重生回来，就是为了弥补你，为了重整江山。那你想知道，为什么这一世在选妃宴上，本宫会毫不犹豫地扑进萧敬怀里吗？因为我已经死过一次了，死在你亲手递来的那杯毒酒之下。什么？你竟然也……那你为什么？你既然记得前世，你就该记得你曾有多爱过。爱，萧决，你未免太自作多情。既然都要下地狱了，本宫便让你死个明白。上一世，我为你挡剑，为你试毒，为你筹谋江山，甚至最后甘愿为你饮下毒酒，都不是因为我爱你，而是因为你那张册里有3分像极了他年轻时候。啊！你说什么？像谁？小姐。上一世，他战死北疆，我爱你，却连他的尸骨都见不到，思念太苦，我只能找了你这么个赝品，聊以慰藉。我为你挡剑，是怕那张像他的脸留下疤痕；我辅佐你登基，是因为只有看着你站在高处的侧影，我才能骗自己他还活着。不可能！顾是天之骄子，怎么可能是他的替身？你在骗顾，你是在报复顾。萧决，前世今生，你都只不过是一个用来祭奠我亡夫的活牌位。如今正主回来了，你这个牌位自然该砸了。啊！沈安宁，你杀了我吧！你杀了顾啊！
活牌位，估竟只是个用来祭奠他的活牌位。父，你是爱姑的，你为姑挡过毒箭，你为姑喝过战酒，那些疼是真的，那些血也是真的。那是为他挡的，那是为他喝的。萧绝，你这辈子最大的错，就是长得有那么几分像他。如今正主回来了，你这个赝品，连被本宫多看一眼的资格都没了。姑才是皇帝，姑是重生之人，都是假的。沈安宁，你也是假的。阿宁，没事吧？本王听闻你侵入天牢，便立刻赶过来了。没事了，王爷，我只是亲手把前世那个噩梦给彻底踩碎了。裴甲为听令，废太子萧决，谋逆弑君，罪不容诛。念其疯癫，免除死罪，永久囚禁于此，断其筋骨，不许他踏出天牢半步。朕要他亲眼看着大周的宁静盛世，受尽这一世的凌迟。萧决、沈家、韦氏都结束了，这一世，我终于守住了我的战神，守住了我的家。阿宁，前世今生，朕都只认你一个。当皇后可真不是人干的活儿，这封后大典折腾了一整天，我这浑身骨头都要散架了。光这凤冠起码有10斤重，压得我脖子都要折了。虽然累，但看着萧敬穿这身龙袍，还真是别有一番风味啊！瞧这腰带勒的，显得这腰更有力了。今晚他正式成了大周的皇帝。好个口是心非的小东西！皇后今日辛苦了，累吗？臣妾确实有些乏了，陛下也忙了一整日，不如咱们早些吹灯安息。臣妾确实有些乏了，陛下也忙了一整日，不如咱们早些吹灯安息。乏个屁！看见皇叔你穿这身龙袍，我就精神的能去后花园跑10圈。赶紧的吧，别在那装深情了。我就想看看当了皇帝之后，这体力有没有长进，能不能像个男人一样干脆点，别光看不练了。既然皇后一点都不想休息，那朕就好好让皇后精神精神。以后这就是我的专属福利了，谁也别想抢。如你所愿，阿宁。原判，皇后到底怎么了？若是调理不好，朕摘了你的脑袋！大喜，微臣叩见陛下，叩见娘娘。娘娘这不是病，而是喜脉，已有2个月余了。你说什么？再说一遍！娘娘身怀龙翼，脉象沉稳有力，母子平安啊！天哪，我怀孕了！这一世，我竟然要和皇叔有宝宝了！瞧皇叔那没出息的样子，平时杀人不眨眼，现在连抱我都手抖，这也太反差了。阿宁，朕要当父皇了，谢谢你，谢谢你。
传令下去，今日早朝取消，往后3月，除非天塌下来，否则谁也不许拿朝政琐事来烦朕。朕要亲自守着皇后。听说了吗？皇后娘娘有喜了！陛下龙颜大悦，下令大赦天下，减免3年赋税。娘娘是真活菩萨，这大周有了小皇子，咱们的日子更有盼头了。陛下，臣妾只是怀了身孕，就不是废了。您这都跟了1晌午了。朕不管，朕的2辈子全系在你们娘俩身上了。这男人霸道起来真让人没辙，不过这种被他捧在心尖上的感觉真好。陛下，北狄趁我国新帝登基，率15万铁骑突袭乌苏里关，北疆连失2城，数万百姓马革裹尸，边关告急，请陛下速速定夺。陛下息怒，请陛下派大将军出征。这天下是萧家的天下，朕要御驾亲征。丧钟未鸣，号角先行，该来的终究还是来了。皇叔那一身骨血是属于沙场的，他坐不住。阿宁，北狄破了朕守了10年的关隘，朕不能不去。可你怀着身孕，朕若走了，这京城风起云涌，朕如何能安心？陛下想留臣妾在京城当人质，还是想让臣妾在坤宁宫日夜担忧到枯萎？朕绝无此意。前世我看着你战死北疆，连尸骨都摸不到，这一世哪怕是挺着大肚子，我也要死死守在你的战马旁。萧剑，刀山火海，你休想甩开我！陛下，臣妾要陪你一起去北疆。阿宁，此事莫要再提。你怀着朕唯一的骨肉，北疆苦寒，万一动了胎气，你要朕如何向九泉之下的父皇交代？你留在京城，朕把黑甲卫最精锐的千人队留给你。陛下是觉得臣妾留在宫里，听着前方传来的每一封捷报或是噩耗，能安得下心保胎吗？战场上刀剑无眼，朕护不住你的时候，该怎么办？萧劲，你若死在北乡，我绝不独活，哪怕是马泽裹尸，我也要跟你在同一个土坑里埋着。你就是我的命，命都没了，还要这安稳有何用？存了这样的意。好，朕带你去，朕便是用脊梁替你挡箭，也定保你母子平安。传令北大营，即刻开罚，黑甲卫3000精锐先行，为皇后凤辇清道。陛下，待孕后出征，实乃大周开国未有之事，请陛下三思。朕的话就是规矩。朕不在京中这段日月，由太后监理。黑甲卫副统领领5000兵马，死守京城9门，若有异动，先斩后奏。朕要这京城在大军归来前，连一只苍蝇也飞不进凤鸾宫。遵旨。三军听令，御驾亲征，平定北疆，出发！萧劲，受死吧！逆贼首领已死，降者不杀，顽抗者斩立决。终于结束了。圣万万岁！大周万岁！陛下神威，收复河南。看啊，这才是大周的脊梁。皇叔，
你终于亲手终结了前世那场噩梦，这江山稳了。王爷，阿宁，疼，好疼！怎么会提前这么多？孩子，小姐，保住咱们的孩子！老军医呢？给朕滚过来！阿宁别怕，朕在这儿，朕绝不让你们母子有事。不好，娘娘这是在战场受了惊扰，又兼长途跋涉，动了胎气，这是要提前早产了。陛下，您先换身衣服歇歇吧。娘娘这胎位有些不正，怕是要耗些时日。滚！朕就在这守着。阿宁，撑住，一定要撑住。生了！恭喜陛下，贺喜陛下！皇后娘娘生了一位皇子，母子平安。陛下，阿宁，你辛苦了。陛下，给孩子取个名吧。朕想好了，叫念安，萧念安，思念安宁，亦是许我大周天下永世安宁。皇子降生，天佑大周，帝后同心，咱们北疆再也不怕狼烟了。陛下万岁！皇后千岁！小皇子千岁！这江山，念安守得比朕好。阿宁，朕答应你的事，总算可以兑现了。前世这大周是一片废墟，萧劲死后，天下大乱。今生看着盛世如他所愿，我也总算能还他一世自由了。念安能独当一面了，咱们走。皇叔老了还是这么迷人，这腰背还是挺得这么直，这辈子看遍了风景，还是觉得他这张脸最好看。都当了皇太后了，这心里还是这般不安宁。还记得吗？那年选妃宴前，我就坐在这树下，发誓要把你抢到手。朕倒是要谢谢你，当年那一扑，救了朕2辈子。两世执念终得圆满，小姐，谢谢你肯信我，谢谢你许我这一世的宁安盛世。不离不弃，生死相依。皇叔，下辈子我还嫁你。